我左眼能看到1年后发生的事。我本打算利用这个能力买彩票一夜暴富，可1年之后，我竟被一个女人杀害了。等我再次醒来，已经是第2天了。医生告诉我并无大碍，只是有点轻微的脑震荡。我的病床旁还守着2名警察，他们告诉我，昨晚一个乡下来的打工妹在下班途中被3个小混混掳走，并带到了菊园小区里的那条巷子里。女人被他们用药物迷倒，并对女人实施了侵犯。若不是我报警，女人可能因吸入大量迷药致死。而那3个人明显是有预谋的作案，他们选在监控盲区，并戴了口罩和帽子，到现在还没有抓到。不过我却在思考另一个问题：我左眼看到的那个1年后的女人，为什么每天都会去菊园小区的巷口坐着？那个地方正好是昨晚的案发现场，这2件事之间会不会有某种关联？1年后的那个女人已经一连杀了2个人，从她给那个叫神经病的人发的短信内容来看，她至少还要再杀1个人，刚好也是3个人。她杀人会不会是出于报仇的目的？我向警方询问能不能见一见昨晚那个被侵犯的女人，结果被警察拒绝了。警方给出的理由是，受害者受了很大的刺激，现在是一种很封闭的状态，抗拒跟任何人见面。下午我出院了，途中我又路过我原来的住处，我左眼看到楼下拉起了警戒线，有不少警察从楼房里进进出出，看来是1年后死在屋子里的我终于被警察发现了。我赶紧走进楼房，想要用左眼确认一下1年后死在屋子里的究竟是不是我，可此刻现实世界里门是关着的。我赶紧敲了敲门，开门的是浑身酒气的张三。看到我突然到访，他似乎表现得有些惊愕。很快我就发现屋子里除了张三还有另外2个人。更让我惊讶的是，其中一个中年人我还见过，准确的说是我左眼见过，居然就是1年后死在宾馆304号房里的那个男人。他在1年后会被那个女人用安眠药杀死。我右眼看到桌子上都是外卖和满地的酒瓶。张三向我介绍那2人是他的好哥们，一个叫李四，另一个叫王五。1年后死在宾馆304号房的男人就是李四。张三还拉着我坐下跟他们一起喝酒，我一边应酬一边用左眼扫视四周，尸体已经被翻过身来，我看到了尸体的脸，真的是张三。1年后那个女人先后杀死了张三和李四，那么她下一个目标会不会就是这个王五？如果女人杀人的目的是出于报仇，那么昨晚的犯罪者就是我面前的这3个人。这是李四问我，兄弟，你额头上的伤是怎么回事？我不确信他问我头上的伤是出于关心还是有别的目的。眼下这个情形，我只好如实说了我昨晚的遭遇。李四问我昨晚有没有看清那些不法分子的脸，警察有没有查到什么线索。当听到我给出的都是否定的答案之后，他们3个似乎才松了一口气。晚上回到家，女人已经先我一步回来了，她正在给那个叫神经病的人发短信，短信的内容是，等我给你报了仇，我就离开这里去陪你。很快对方回复了信息，仍旧是一个笑脸的表情包，外加同样一句话，晚安招财猫。女人发出去的短信让我有种很不好的预感，留给我的时间不多了，我想是时候该向她问清楚了。我想到了一个办法，我拿起一支黑色的记号笔，在窗边的墙壁上写下了3个大字，你是谁？如果在接下来1年的时间里没有人擦掉我写在墙壁上的字，那么此刻女人身旁的墙壁上就应当也会有这3个字。女人很快就注意到了墙壁上突然出现的大字，她吓得连忙后退。我赶紧又补充了1行字，你不用害怕，我不会害你，我只是想知道你是谁。女人显然有些慌了，她紧张地看向四周，然后盯着墙上的字在说着什么。我赶紧又在墙壁上写道，我无法听到你的声音，你可以用笔写下来，写在纸上或者墙壁上，我都能看见。他赶紧用一支红色的记号笔在墙壁上颤抖地写下了3个字，你是谁？我考虑了一下，随即在墙上写道，我是一个能看到未来的人，我和你的时间相差了1年。女人有所迟疑，显然她还是不信。我赶紧又把这几天我左眼看到的一切都写了下来，包括我看到他先后杀了2个人，还有他发出去的短信内容。女人看后陷入了沉思，终于她好像开始相信了。她写字问我，如果这些天你一直都跟着我，那么昨晚你也去了菊园小区？我回复，是的。那么巷子里发生的事你都看见了？我赶紧解释，我是那件事情的目击者，我报了警，自己也被袭击了。女人想了一下写道，原来你就是当时的报案者。我赶紧追问，你跟巷子里被侵犯的那个女人是什么关系？她埋下头许久才写道，我就是那个女人。看来我之前的预感没有错。女人继续写道，谢谢你当时及时出面报了警，要不然我也活不到现在。我回复，只可惜警方目前对这起案件还没有任何线索。我知道警方一直没能抓到那3个人，要不然我也不会亲自报仇。所以你要杀的人就是昨晚侵犯过你的人，你是如何查到他们身份的？我自有我的办法。你有证据？有。那你为何不把证据交给警方，而是选择亲自出手？因为我怕我等不到他们被判罚的时候了。女人一把拽下了头上的全部头发，那是她的假发。我已经身患绝症了，我所剩的时间不多了，况且那3个人身上还沾有人命，我要他们血债血偿。人命？谁的命？他略显迟疑，没有直接回答我的问题。你可以帮我一个忙吗？什么忙？帮我给这个日记本的主人带一句话。我一下子紧张了起来，让他毁掉这个日记本。为什么？因为他将来会因为这个日记本而死。我看后如受晴天霹雳，1年后我还是死了。我赶紧追问，
他是什么时候死的？怎么死的？你好像很紧张。我赶紧写道：如果我告诉你，我就是这日记本的主人，你信吗？他看后再次陷入了很长一段时间的沉思。我信，其实我早该猜到了。我只是想看你亲自承认，你我此刻同处一间屋子，只是时间相差了1年，那么你必然是1年前这间屋子的住户。苏远是你吗？他居然写出了我的名字，你认识我？快告诉我，我到底怎么了？不久的将来你会被人害死。被谁害死？张三李四王五，我杀他们是给自己报仇，也是在给你报仇。你到底是谁？就在我极为震惊的时候，他告诉了一个更令我出乎意料的事实：我是你1年后的妻子。